端午节快到了，甜甜的粽子是丝面，青青的粽叶是垫面，粘粘的糯米是挂面，红红的大枣是小面。端午节到了，朋友你好吗？人生中总有一些朋友最珍惜，总有一些日子难忘记。从春到夏，从夏到秋，你我彼此忙忙碌碌，虽不能时时问候，天天守候，但却在这粽叶飘香的日子里，轻轻地把你想起。一根网线心系彼此，流淌着我们之间浓浓的情谊，一段感情心心相系，诉说着一年一度天涯共此时。窗外有风吹过，捎出我真诚的祝福，祝你心情总是好，祝你工作总是顺，祝你财运总是旺，祝你爱情总甜蜜，祝你心情总幸福。送您一串香甜的粽子，叶子装着满满的问候，菱角捻出丝丝的情意，丝线系着柔柔的祝福，清香露出片片真情，小小问候满载祝福，工作轻松，不累不苦，财运亨通，腰包鼓鼓，无病无痛，健壮如虎，开心如意，心中常住，没烦没恼，满是幸福。在端午节之际，我要送你五个最美的祝福：一，祝你身体安倍棒；二，祝你笑容多天天挂；三，祝你工作优业绩高；四，祝你生活美事事顺；五，祝你家温馨事事顺。收下祝福，你最幸福。今天收到祝福的朋友，愿你把忧愁断掉，端午节越开心陪你每一天。一份粽子一份情，送您充满祝福的粽子，愿您天天好心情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